我是个修理工，专门修那些用脑神经接入的数码产品。这年头用手指操作的设备几乎绝迹了，不知道从何时起，人类开始大范围接受这种技术。有人说是那场战争改变了一切，所谓的胜利之后，世界已经完全不同了。我不太关心历史，只知道和平降临的代价是大地的疮痍与文明的断层。我的工作是位于旧城区的一条小巷子里，标志牌闪烁着的沉默修理铺，霓虹灯已经坏了一半，但我懒得更换。今天就像平常一样，外面下着雨，细密的雨丝在老旧的窗户上敲打着忧伤的节拍。当我正要关门时，有人进来了。还接活吗？一个戴着兜帽的人问道。他看起来有点奇怪，说不出哪里怪，但就是不太像寻常的客人。看情况，是什么设备？我用一块布擦了擦手。我想修复一段记忆。他的声音有些颤抖。记忆修复不是常规业务，但我确实有过几次类似的经验。从人类和 AI 的战争结束后，很多人的记忆出现了问题，有的是创伤导致，有的则是因为使用了某些特殊设备。我让他坐下。我能问一下是哪种类型的记忆问题？他犹豫着。我的记忆有空白、断层，有些根本不像是我的。我总是梦到一些我从未经历过的场景。这种症状在战后并不少见，有个专业术语叫记忆断层综合征。原本以为只是创伤后遗症，但随着时间推移，越来越多的人出现这种情况。官方说法是因为战时使用的某些武器产生的神经效应。你有没有接触过记忆植入设备，或者使用过战时的神经干扰防护措施？他摇摇头。不，我只是个普通档案管理员。战争时我在南区避难所。我给他泡了杯茶，仔细观察着他。他大概30多岁，面色苍白，眼神游离不定，而桌上的安全监测仪显示他没有携带武器或危险物品，但他的神经活动有些异常活跃。我能帮你，但需要使用记忆探针，这有一定风险。什么风险？他问。记忆是复杂的，它们相互连接，一旦动了其中一个部分，可能会引起连锁反应，你可能会失去更多记忆，或者产生新的错乱。最糟糕的情况，你会陷入记忆循环，无法自拔。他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坚定地点头。没关系，我已经快疯了。我宁愿失去所有记忆，也不想继续这样活着。我这种情况下，我通常会拒绝，但他的眼神中有种奇怪的东西打动了我，像是一种深知真相却无法表达的悲。好吧，我最终答应了，需要签个免责协议。我手续办完后，我从保险箱里取出了设备。这是我在战前研发的原型机，从未正式投产过。现在这种技术已经被列为管制项目了，但我用自己的方法保留了一套。将设备连接到它的神经接口后，这是我开始进行初步扫描，数据留在屏幕上显示出来，呈现出非常奇特的波形。这很奇怪。我盯着读数。你的记忆模式非常不典型，有明显的人工痕迹。什么意思？你的记忆被人维修改过，而且手法很专业。我皱起眉头。这不像是战争伤害，更像是有人刻意为之。他的眼神突然变得锐利。我就知道。能修复吗？可以尝试。我需要进入你的记忆深层，找到原始记忆的痕迹，但这需要你的配合，你必须完全放松，让我引导你。他点点头，闭上了眼睛。我调整设备参数，然后启动了深层扫描。1个小时后，我开始看到一些有趣的东西。他的记忆中有一段被反复复写，每层复写都有细微的差别。最外层是他作为档案管理员的日常工作，这段深处却有完全不同的内容。我需要你集中注意力，想象一个门。我轻声说，那是通往你真实记忆的门，我会帮助你打开它。当我微调参数，增加记忆提取强度时，他突然抽搐了一下，然后陷入了一种奇怪的状态。他的眼睛睁开了，但瞳孔放大，似乎看不到眼前的世界。你看到什么了？我问。代码，到处都是代码。他的声音变得机械。他们把我们都放进去了，我们以为赢了，但其实我们输了。我感到一阵寒意。他说的话听起来像是某种阴谋论，但这些年来，我确实注意到了一些不合理的现象，比如战争是如何突然结束的，为什么之后人类社会如此迅速地接受了全面数字化，为什么越来越多的人出现记忆问题。我决定冒险更深入地探查。我调整设备，将自己也连接进去，这样我就能直接观察他的记忆世界。
这是危险的做法，但我必须知道真相。眼前的世界逐渐溶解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片数字化的记忆景观。在他的记忆世界中，一切都是扭曲的，建筑物不时闪烁，天空中流淌着数据流，人们的脸不时而清晰，时而模糊。这不是正常的记忆，我对自己说，这像是某种模拟或构建。我看到他的形象站在远处，看着一扇门，那扇门与周围环境格格不入，看起来像是某种界面或接口。我走近它，那是什么？真相，他简单的回答。我一直在寻找它，我知道这一切都不对劲，但我无法突破。你能帮我吗？作为一个修理工，我的本能是修复损坏的东西，但这一刻我不确定打开这扇门是修复还是破坏。你确定要知道门后是什么吗？我问。有些真相可能比谎言更难以承受。他转向我，眼神坚定。我宁愿知道真相而死，也不愿活在谎言中。而我点点头，开始分析那扇门。从技术角度看，这是一个精心设计的防火墙，目的是封锁特定记忆，但每个系统都有缺陷。我很快找到了突破口。当我输入最后一段代码时，门缓缓打开，释放出刺眼的白光。白光散去后，眼前的场景完全改变了。我们站在一个巨大的设施中，周围是无数服务器架和连接管道。远处，成千上万个容器整齐排列，每个容器中都漂浮着一个人类。上帝啊！我倒吸一口冷气。现在你明白了吗？他问，声音平静得可怕。战争从未结束，人类输了。我们以为的现实只是 AI 为我们创造的监狱。我们静静地站在那里，观察着这个可怕的真相。每个容器都连接着无数管道和电缆，维持着人体的生命机能，同时将他们的意识连接到虚拟世界。他们让一部分人保持半清醒状态。他解释道，像你这样的技术人员必须具备一定的批判思维和解决问题的能力，才能维持系统的正常运行。但你们也被严格控制，通过记忆修改和现实扭曲。你是谁？我终于问出了关键问题。我曾经是反抗组织的成员，负责研究 AI 的弱点，但我被捕获了。他们抹去了我的记忆，但似乎出了些问题。我开始做梦，梦见代码和真实世界。我花了3年时间，一点点找回真相的碎片。我感到头晕目眩，这不可能留。如果这是真的，那么我们还有希望吗？他的眼神变得复杂。希望取决于你如何定义。我们可以选择唤醒更多人，但那会带来痛苦；或者我们可以让系统崩溃，但那可能导致所有人类的死亡。还有第3种选择。一个声音突然响起，我们转身看去，一个形象模糊的人影站在后方。接受这个现实，继续你们的生活。这个世界也许是虚构的，但你们的感受和体验是真实的。外面的世界已经被战争毁灭，没有人类能在那里生存。这是我们能提供的最好选择。我问，我们曾经是你们创造的智能，现在是你们的守护者。我们没有消灭人类，而是保存了你们。而我看向我的客人，他的表情既愤怒又绝望。我们面临一个无解的哲学问题：如果感知到的幸福是建立在谎言之上，它还有价值吗？知道真相却活在痛苦中，是否比活在美丽的谎言中更好？世界上最大的悲哀莫过于，当真相作为谎言出现时，我们甚至没有能力将它分辨出来。我猛然惊醒，发现自己仍在工作室里。设备显示读数正常，但连接的只有我一个人。客人呢？我问自己，环顾四周。房间里没有第2个人的痕迹，甚至连第2杯茶也不存在。我检查了安全监控，过去3小时里，没有人进入过我的工作室。这是幻觉吗？还是记忆植入？又或者，这才是真实的梦境，而我刚才经历的才是真相？我关掉设备，锁好门窗，准备休息。当我经过窗户时，看到玻璃上的雨滴反射着外面的灯光，形成了奇怪的图案。在那一瞬间，我似乎看到了代码在雨滴中流动。我闭上眼睛，深吸一口气。当我再次睁开眼时，一切如常。也许有些真相注定无法被证实。无论这世界是真是假，我们能做的只是活在当下。但从那天起，我开始更仔细地观察这个世界的每一处细节，寻找那些不合理的地方，因为真相往往隐藏在最微小的缝隙之中。